们结婚吧。本事够大，知道傍大款了。你对我就没有一次再欠你。间接杀害了我妈，还毁了我们一家。先让所有人都痛苦，我还不如我自己先结束这段感情。我可以用我自己的人生对他的人生负责。让新欢陪着旧爱离婚，你可真行。我们前世欠你的，欠你的。现在我们唯一的解脱，就是把这个秘密封存下去。所有的一切都是你设计好的，对不对？我就爱这件事。